一声巨响炸出恐怖火球，乌克兰向俄罗斯边境多座城市发动无人机攻击，不少民众在贝尔格罗的各地拍下爆炸攻击画面。在英国和美国陆续松绑武器限制后，乌克兰动作很快，既发射美国陆军战术飞弹系统，再射英国巡弋飞弹。库斯科州传出阵阵爆炸声，这是乌军首度使用英国暴风影飞弹轰炸俄国本土，而且一次发射12枚，目标可能包括俄军地下指挥中心。乌克兰空军也公开战机发射暴风影飞弹的画面，但事态敏感，具体细节各方都三缄其口。We are using all the means to defend our country, so would not go into detail. 暴风影飞弹射程达500公里，比美制弹道飞弹的300公里射程又多出一截。此外，美国也解除禁令，向乌克兰运送杀伤性地雷，遏止俄军持续击溃乌东防线。克里姆林宫批评美国这是在设法延长战争。